每逢佳节胖3斤。大家好，我是超子。年前大鱼大肉吃的太多了，节后要注意健康饮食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健康营养素菜——酸辣西葫芦。酸辣开胃，好吃还不长胖。话不多说，接下来开始操作。首先准备2个从树上摘下来的西葫芦，先清洗干净，从中间切开，1分为2，2分为4，象征性的去除一点瓜瓤，然后斜刀片成稍微厚一点的薄片，厚度约为半厘米左右。在炒西葫芦时，不要切得太薄，否则没有口感。全部切好以后，放入碗中备用。再准备一点小料，蒜片和葱花。Me wind and rain, you're some kind of